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柚子爸。最近小柚子和柚子妈都比较咳嗽，就是宝宝干咳，那两个人都属于干咳。干咳呢，它没有感冒的现象，也没有发烧的现象，已经有持续1周了。那最近带小宝宝过去看的时候，医生给我讲了一个方法，我觉得蛮简单的，所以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。这个锅装满水大概是1000毫升，然后这是在这个诊所开的这个川贝粉，这一包10块钱，只要用一半。冷水下锅，冷水下锅之后，我们把它放在灶上去煮，然后点火煮开，煮开之后再小火煮20分钟。再准备一个雪梨，去皮切小块。梨子切好之后，一定是要配冰糖，一定要记得，千万不要选白砂糖，白砂糖只会让咳嗽越来越厉害。这是已经煮了20分钟的川贝，我们把梨子放进去，冰糖也不用太多，10颗左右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接着煮20分钟，已经煮了20分钟，看一下梨子都已经煮烂了，而且我尝了一下这个甜味，甜味很适中，并不是非常的甜。已经炖好了，川贝炖雪梨，这是对干咳非常好的。然后待会冷一会儿之后给柚子和柚子妈喝。如果你家也有小宝贝的话，你可以关注我，我的视频都是分享如何带小宝宝的。拜拜。